这里是大型互动职场招聘节目，非你莫属。欢迎节目主面试官胡雷。请坐。欢迎来到天津卫视非你莫属，我是涂磊，欢迎所有来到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欢迎你们。非你莫属由港荣蒸蛋糕独家冠名播出，港荣蒸蛋糕非你莫属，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非你莫属由一瓶百搭果粉精华油特约播出，非你莫属节目由微软 Surface Pro 4特别赞助播出，感谢核桃如领导品牌六个核桃大力支持，经常用脑多喝六个核桃。掌声有请12位老板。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天津卫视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IPTV 网络电视或者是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观看本期节目。掌声有请第一位选手。目的性强，团队协作能力很好，以前带过团队做经理，希望可以在大公司里历练一下，到30岁之后可以创业。我也希望可以跟我将来这个企业一起去合作，那个有钱大家赚才是真正的真理嘛。是金子总会发光的，何况我是钻石。王艺莲，女，25岁，天津人，天津交通职业学院电子商务专业。我叫王艺莲，来自于天津，毕业于天津交通职业学院电子商务专业。然后呢，从实习开始就开始从事电话销售，到现在呢，走到一个资深的商务经理。然后从一个啃了一个月豆包的职场小白，到今天可以有车有房，然后独当一面的职场强女人。我信奉三句话。第一句话是金子总会发光的，何况我是钻石。然后第二句话，铭记感恩，莫忘初心。然后第三句话是，陪伴是最长情的浪漫。然后我的求职方向呢是销售总监、市场总监以及辅助决策类的总经理助理。谢谢大家。你刚才的话当中标签太多了，我们就从一个个标签说起好吗？好的。第一个标签是你是钻石。对。第二个标签是陪伴是最长情的浪漫。对。第三个标签是有车有房。对。第四个标签是强女人。对。我们从哪个聊起？都可以。那我们就从陪伴是最长情的浪漫。嗯。说一说吧。一个是我陪伴我之前那家企业，一个那之前那家企业陪伴我。哦。其实准确点应该说这个。那你不长情啊？你不是要辞职了吗？要到这儿来了。我在那个企业做了三年多，是从他是一个 baby， 就是一个初创型的公司，到现在他马上就要上市了。对啊。然后我离开的，并不是说我不长情，而是我觉得可能我跟那个公司目前的职业方向可能没有什么，就有一定的。理论上讲，他马上要上市了，你就一般的人不会走的。您相信不相信有一种人他有病？就比如说我这种。什么病啊？我是一个爱好折腾的人。就是说我第一份工作，其实我是6个月7个月升的经理，营生经理了。其实我是可以，你想那时候打电话，天天电话销售多累呀，每天起早贪晚的。我终于升了经理了，但是这份工作我不干了，我去了那个初创型的公司，然后从一个本来是可以带团队不打电话的人，又变成了一个从头打电话的一个普通的销售，然后到这个公司现在马上就要上市了。其实说白了，我这个人就是有病。在讲上一个工作辞职原因的时候，需要比较谨慎的讲，因为新的老板他会瞬间想到你是不是也可以这样讲我的公司，讲我们公司的同事。然后再回到另外一个词，有车有房。23岁有车有房，我上面看到是七八十万的年薪是吗？嗯，你的年收入构成是怎样的？是这样的，我们的年收入。好羡慕啊！那会儿我还在赚1000块钱。你要去一个初创型的企业，其实它的激励政策很好，你肯定比我做得好。当时我做那个销售的时候呢，因为在天津，我们底薪呢是做销售经理的时候是那个6000块钱底薪，像年终奖就是1%嘛。
年终奖1%啊，你们听清楚了啊，对对对，人力资源专家啊，是营业额的1%啊，不是，是我们业绩的。我刚才说的是以我们业绩，那你总得跟我们几个数据，你做了多少业绩吗？你做了多少业绩，你就知道吗？我记得是960多万，要不就是，反正就差不多1000万。你看我就是迷糊。那你团队有多少？你团队多少人呢？对，团队是团队有多少人？团队是这样的，就是我带最少的时候呢是10个人左右，然后多的时候是20个人。你团队做的最大的客户是谁呀？做的最大的一个客户呢，是我跟别的部门合作的客户，也是我们公司目前最大的客户，做了1000多万，就是做了1000多万。那你团队的这些员工的话，因为你这么大单额销售是平均一个月都卖不了一单的，你自己这个团队，你刚才讲到你10个人的时候，你大概每个月的这个出单人数能占多少啊？我们总共的话，一年下来有几十个单，20-30个吧，差不多。那你要按这个数字，你团队带的好糟糕啊！你想，你20-30单，意味着你每个月只有一个员工能出单，那实际上你团队流动率会非常差呀。你团队实际流动情况是怎么样、啊？我跟您讲一下这个东西，因为每个行业是不一样，像我们这工作强度很大，很少有小孩受得了的。你每个月离职率多少呢？其实很不高，就是我们可能有的人多少嘛？你既然带团队，这些数字你们是周天天 review 的，周周 review 的这些数字，你是多少吗？你告诉我。我跟您这么月度的离职率，你就告诉我数字，月度离职率是多少？是怎么讲的呢？因为我们可能 我觉得他要的是你这个数字，你不要绕圈子给他等他讲完，他就要的是你离职率多少。你不要绕圈子，就这一句话。其实我并不是绕圈子，是因为我真的没办法算这个。不是王一莲是这样的，因为你今天当主管的，你怎么可能不知道呢？不，您别着急。王一莲，你今天来求职的是什么岗位啊？销售总监和市场总监。对，都是总监级的，而且你要求的年薪是100万年薪，所以他们问你的这些问题，你最好回答了，对你今天应聘是有帮助的。啊，是您说的这个东西我特别懂，就是我也很理解、嗯、然后我也很抱歉，因为毕竟我要对我的上家单位负责任，因为有些话说出来不太合适。但是我跟您讲，为什么刚才那个告诉 你现在所展现出来的数字不是一个100万年薪的人的数字，甚至还没有达到10万的经理的要求，因为你一定要直接，一定要简。对，因为你这些数字如果不说的话，我们就开始怀疑你工作的真实性了。我不是，你是不是带过这么多团队，真的做过这么多业绩吗？我们开始怀疑了。我跟您讲，就是我不是不说，而是说那个我现在真的没法办法给您说一个数字，因为有的人来了一天他就走了，这真的没办法。这样，那我就直接告诉你，最开始涂磊问他关于这个常情的问题，然后你说你有病，哪有一个总监这么说？好，我们原谅你，我们都没有一个人打断你，都耐心的听下去。然后又说到你是钻石，关于打电话的，又绕了半天，没有讲明白你是为什么是个钻石，说不出自己的优势，然后到现在又说不出个所以然，那大家觉得时间很宝贵的。王一莲，她是一个，我不说她是一个说谎的女孩，但是我觉得她是一个，在诚实度上需要提高的人。就是你报的是一个总监级的一个职业岗位，你的每一句话之间的责任感要把它凝固下来、固定下来。但是她的语言的飘忽性是她将来要回避的。那个天津这个哈米波波，这个我没搜着，我不知道其他人搜了没有。所以这个公司，你说你是总经理，年薪100万。我们已经产生质疑了，然后上一份工作呢，你又说不明白你的实际薪酬构成、你的团队管理数据，所以这样的话，我觉得如果在正常面试中，我们觉得已经可以结束了，你能理解意思吧？我能理解。所以现在大家都还是希望你没有说有水分的话，所以哈米波波注册公司这个注册资金多少？100万。100万，全部给你发工资了吗？你在里面年薪就是100万，他注册资本100万。你说的这个是最近创业的这个吧？哎、对，就这个。能听就是听我简单的讲一下吗？那我们就不说别的公司，我们就说创业这家公司嘛。那家公司既然有诸多的不便，我们就说你创业的这家公司。你这家公司是投资多少钱？我们当时有4个股东，每人25%，啊，其实就是25万。100万的一个公司，一开始就把每个人的工资就定了100万，你这个100万可能年薪不是你一个人哦，对不对？就是我想，我就搞不懂你这公司，我也是开创业公司的，我开创业公司，我可能不给自己发工资啊。那您就比我懂了嘛，因为我不懂，所以才那个这么弄的。就这个东西，怎么说呢？我的确是不懂，我第一次做企业，我也年轻，这个我是很是不懂呢，还是在上面写给我们看呢？那你上面就不要写，我觉得实在一点。这是他对自己的一个预期，是吧？对，你看，我就说有人能理解我。哎，你陷入到一个怪圈了啊！因为你上来呢就说你是钻石，然后你又说是你是女强人哈，然后这样的话就把大家预期就拉高了。不是，然后你就开始解释，然后大家就觉得你在掩饰，然后就觉得你不老实，然后就开始觉得你在欠收拾。
对吧？就是没关系，就是这条线就会让你越来越往下滑，对吧？所以你先别把自个儿变成说女强人，你现在好好的先让自己沉下来。你求那个岗位，如果是总监，就符合岗位上的那些要求，好吗？好，因为我刚才真的的确是上这儿学习来的。就是这样说好像有点太露骨了，但是你那儿拥有股份，那那个公司怎么办呢？我那个公司呢，就是我是经过很慎重的考虑，把那公司直接让选到我的那个第二合伙人，就是我的合伙人，比如说我们公司的二。陪伴是最长情的浪漫。你两次被两次离开，你却说长情的浪漫，而且还有一个是自己亲手的孩子，一个是陪伴你长大的公司，结果你到这儿来，你跟我谈长情是浪漫，姑娘，怎么解释？没，这个东西没法解释，因为我来这儿的话，其实那就像杨石头说的，那就不解释了，那就欠收拾。你的岗位要不要调整，才是继续下去的基础。目前没有。不要调整，薪酬。薪酬，我说的是综合收入。综合收入100万不调整。对。底薪呢？问你一个比较实际的问题，综合收入是综合收入，底薪是底薪，两码事儿。我目前要求的那个综合就是底薪的话是8000到10000。买卖不在，人情在啊！别垮这个脸，来，第一轮选择去火里。还有一盏灯，来，我们直接进入谈钱不伤感情。谢谢。说出你的职位和薪酬。我会觉得你是一个心比天高的孩子，可能在这个过程中，因为没有好好的去经历一些正规的或者职场的经历，所以有时候过于浮夸的包装了自己。但是我从你刚刚说的很多点滴里看得出来，你还是一个有想法有思路的人。谢谢。项目经理助理吧，大概从6000起。我想如果你真的是想踏踏实实的做一个踏踏实实进入一个行业，然后真的学一些系统性的东西，以你的天赋勤奋和野心是可以很快达到你要的高度的。好，谢谢。没有问题了吧？没有了。记住啊，陪伴是最长情的浪漫，去了就要好好干，最起码得熬过3年。15秒钟。咖啡之意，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我选择咖啡之意。去吧。谢谢。最后，我之所以选择咖啡之意呢，一个是因为的确是最后一盏灯了，第二呢，我觉得他说的很，就是让我觉得很感动。我是一个挺感性的人，然后呢，我觉得既然选择了，就要对他负责任。第一，我可以陪伴他；第二，他可以陪伴我成长。好，让两个粉丝让我们开心一下，说点开心的事儿。来，你好，两位哥俩父子。不是，我们是来自不同地方的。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好，我是来自厦门大学的于鹏伟，今年是一名大二的学生，非常荣幸，就是看到了好多以前只能在电视上看到的老板，还有磊哥，就是感觉真的很激动，因为以前只能通过电视看到子健老师，还有勇哥，还有浩哥，就是都是我非常喜欢的老板。真人比电视上好看还是不好看？就是真人更帅。真人更帅，对对对，你在说假话。来，这一位。大家好，我是来自山东菏泽的游建卫。今天呢，就是很荣幸的作为非你莫属的粉丝来到现场，看到大家的这个比较热烈、比较激情，谢谢大家。就刚才我们吵架这姑娘，如果你是老板，你招的吗？要是说真的，可能得仔细考虑一下。那要是做老婆呢？那个可以要更重考虑一下。你们俩真可爱啊，谢谢你们俩啊，请坐请坐。找工作上赶集网，感谢赶集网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下载赶集客户端让你更快找到好工作，欢迎通过赶集网报名参加本节目。找工作上赶集网，让你更快找到好工作。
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旅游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百元现金券，更有火车票、机票、酒店优惠券领不停。我是一个搞发明的，做了一些好玩的交互的东西。我来到这个节目，我可以给他们提供一个很好的出路，就是我来当这个 CEO， 我就是找到这个世界最基本最简单的一些规则，然后用这套规则去指导我做事情，这个是我需要坚持的一个东西。梁莹，男，34岁，湖北人，华中理工大学汉口分校工业分析专业。大家好，我是梁莹，我是一个搞发明的。这个时代有无数的科技上的创新和进步，但真正落后的是人们的理念，是如何使用互联网和手机。我的研究方向是人工智能和新的交互方式。今天我来到非你莫属的现场，所应聘的职位是 CEO。我希望跟在座的嘉宾换一个位置，我也会给你们安排一个很好的出路，谢谢。好，太赞了，这是咱们录影到现在为止最酷的登场了。那个，哎，我怎么恍惚到了唐伯虎？那是手机吗？我想知道。不是，怎么突然感觉像来拆台的？像来一个创业者。没事，你刚刚想说什么？我能先把这个脱了吗？脱了干嘛？多好看啊！别脱呀！那你能把、哎、我反对你脱掉？我觉得那效果会更好。你要脱了，我们如果你当 CEO， 如果你的里面有更酷的装备，你可以把这脱了。OK。哎，这发型亮了。我这造型是向一支乐队致敬，这是成立于上世纪60年代末的一支电子乐队，叫做发电站乐队。那么他们在1981年就推出了一张专辑叫《Computer World》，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在那个年代，我们对于计算机恐怕听都没听说过。所以他们在音乐上更多的是起到了一个先知的角色。你觉得你是不是一个很难驾驭的人？我有我坚持的东西。但是你今天来应聘的 CEO 这有点危险，你想把他们给取而代之？你说的是真的吧？应聘 CEO 吧？对。有这能力，没错。那接下来我们亮出本事。你是在人人网干过运营是吗？对，我在人人网干了3年。比方说，我运营，这个最萌身高差情侣这个 title 就是我起的，然后这两个人就是一张照片起，一直到炒红，基本上是我一个人一手包办的吧。你一个人在后面运作的？对。这个叫做谁还真的在乎摇滚？这是因为我们这么大的一个大都市，居然已经没有了真正的摇滚音乐节。这个大家不知道能不能看懂啊，其实我的含义是，我也直接告诉大家，就是说这么多的摇滚乐，有谁还真的在摇滚？这是个行为艺术吗？算是吧，随便你怎么理解。这个就是我干了互联网之后发现这个钱多的有点花不完，就是这一行大家都知道，就是人傻钱多。然后因为我特别讨厌这一代年轻人的屌丝文化，表面上它是一种自嘲，但其实更多的是一种自卑，而且弄得人都很不自信，年轻人没有年轻人的样子。于是呢，我就办了一个叫做反屌丝大赛。很简单，就是说我拿出钱来，然后按那个上证指数的尾号抽，随便随机抽了10个人，每个人发钱，你们随便花。多少钱？然后呢？发多少钱？发250。哦，人傻钱多。我就是管看他们当中谁这个钱花的最有创意，让网友投票，然后从中选出5个人，选出来了吗？再给他500块钱。选出来了吗？选出来了。最好玩的是什么？最好玩的，你上我人人网主页上去看。这个是北京城现在莫名其妙出现了很多这种兔子涂鸦，大概有上千只，而且在外地、在国外都出现了同样的这种兔子涂鸦。然后我当时我就觉得这事儿很神奇。然后我当时就做了一个，你拍一只兔子，我给你1块钱。这个钱费用是哪儿出的呀？这都是我出啊，他出啊，就是你来找我领钱，领到我破产为止。人傻钱多啊。对，我之前也以为我是一个不学无术的人，就是什么都搞点，但什么都，但是我2014年1月1号那天，当我走在大街上，突然有一个东西砸到了我脑子里头。苹果。牛顿。
我就知道世界即将发生改变了，因为我找到了实现人工智能的方法，然后我终于知道我是干嘛的了，我就是一个搞发明的。对，我认为我们现在处在一个非常科技非常昌明，但是我们如何使用现有的这些手机互联网的这种手段非常原始粗鄙。我们想想手机是用来干嘛的，对吧？手机是让我们沟通更顺畅，交流更密切，但是事实呢，事实是大家在现实中丧失了这种情感交流的能力，我们所有的人聚在一起各自低头玩自己手机，缺乏了目光的交流。对，这难道是乔布斯想要创造的世界吗？不是。我觉得他说的有些事情确实挺有意思。对，就他的视角是完全异于常人的。的确是有一些现在化的互联网的一些方式限制了我们的生活。对，包括像朋友圈里面加的不是朋友的朋友越来越多，导致到里面太多的东西，让我们感觉到世界如此虚假。你看到很多人的生活并不是他完全的生活样子，你会看到很多人一天到晚在玩也好，猜也好，你会觉得离我们的现实生活相差太远。从最开始的互联网出现的时候，秀才不出门便知天下事，方便我们的生活之后，让真正忙的人变得有效率，让不忙的人变得假忙贼忙。其实我觉得他的说的有些话确实是合乎了我们当下对于互联网的一些理解。回归到我们求职的 你知道问题出在哪儿吗？我不知道啊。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就是我举个简单例子，我说做软件可能很多人不能理解，我说中国为什么拍不出好电影，这个大家肯定就知道了。我们这个目前有什么痛点，我们这个目标人群，我们怎么能够产生盈利模式，这是一种什么？梁莹，我们已经静静听我说关键的静静，这是一种男性思维方式。好，其实你懂什么是男性思维方式？你再这么讲下去啊，你就快像你说的屌丝了。我觉得这个不属于，我们不是来听故事的。是这样，我刚才其实已经展示了我的一个发明了，如果你对我的发明有感受有启发，我可以听你讲故事。哎，讲梁莹，我想听一下。我刚才已经展示了一件作品，我把球已经抛给大家了，大家看了这个作品有什么感受？我就觉得是，我提示你一点，你从始至终都在展示你的作为一个发明家的一个兴趣和你已经有的产品，请问这是 CEO 的角色吗？请认真考虑。这是你的标准，我说一下我的标准。按我的标准，我们所有这些用户使用的这个手机软件几乎全都是垃圾，那么所有做这些手机软件的公司的 CEO 通通都不专业。你这就界定的就是，就像我刚才身上穿的那一堆手机一样，你知道那堆手机我花多少钱买的吗？我在菜市场买的。这个显然是一个蛮轻狂的应聘者，给我们的感觉是他在跟老板进行 PK， 他不是来应聘的。你们先选一下吧，别急着问吧，你们问了不问也都不会灭的，对不对？第一轮选择去火流，接下来请你天生我有问吧。在你心目中一个 CEO 应该具备什么样的能力和素质？一二三点啊，不要制造垃圾产品。那我刚才那一堆手机，他们从新的手机开始就里头预装了一堆这种各个厂家的预装软件，这些手机厂家也知道这款手机不好卖，于是他就收了一堆这个软件厂家的好处费。这样，然后话题循环，消费者也不傻，也不会去买这些手机。梁莹，那么这些手机都是怎样的？你自己回放一下。我的意思是说，这些手机它居然从生下来就是被当成垃圾给制造出来的。梁莹，你要搞清楚，在座的他们的生世没有一个是做手机的。你已经进入抱怨阶段了。你用不用手机？我没有。你用不用手机？我刚才给你们展示的就是我让这些手机赐予了他们新生。首先我的这个发明是梁莹，你有什么感觉？我想听一下。梁莹，你已经从有趣变得没趣了，特别没趣。我开始挺喜欢你的，你是来求职，不是来侃侃而谈。作为一个社会抱怨家，对不对？你有你的想法和主张，可以在你的，所以我带来了我的，可以在你的平台上去展示。Okay. 但是在这儿，请守我的规矩。OK。我觉得我第二阶段之所以有点着急，其实就是怕露怯了。我好不容易在这个舞台上，我有了这么几十分钟的展现的时间，所以我必须把我想要表达的东西表达出来。
问点 CEO 的事吧。我来问一个 CEO 的事吧。你最多带过多少人团队？我没有带过团队，一个都没有是吧？对。那你就是你想象中到哪个企业当 CEO？ 你认为你能带多少人？我没有想象过这个问题。这样，小梁，我觉得你不管从长相到谈吐都是我喜欢的款，但是我特别担心啊，就是我们特耐心、特虚心的听你说教我们，对吧？把我们这帮老炮踩在脚下，最后你不知道来我们这儿干嘛，这不找刺吗？他很清楚自己来是干嘛的。对啊，所以真的不要这么燃烧我们的耐心啊！你有没有觉得你的专长？你这样啊，回答一个问题吧。我刚才说这话的时候已经有点带情绪了，原因是不要再调侃我们，咱们都在要相互尊重。要不是你一次次的说你们懂吗？你们这你们那，我能这么反问你吗？将心比心，对吧？你也讲道理。现在请你继续你的面试，好吗？哎，可以。但我现在真诚地问你，你是来求职的，请问你对哪个企业有期望，哪个行业有期望，想去哪一家，为此做了什么准备，你为什么要到那儿去上班？哪个老总跟我有共鸣，我就去哪一家。那你觉得哪个人跟你有共鸣？这么长时间接触，到目前为止你觉得谁跟你有共鸣？我现在觉得大家都太含蓄了，一直在自说自话。你从来没有在乎别人跟你在讲什么。我觉得大家、这个、我们都在用心的聆听你在说，不太敢表达自己内心真实的感受。我跟你说，你作为一个来这个应聘这个 CEO 的人呢，你具备了一个做 CEO 的笃定和自信，你这点特牛。但是你需要向这些 boss 们展示，你作为一个 CEO 怎么样能够把企业带向盈利、带向这个辉煌的这个技能，你要把这个东西展示给我们。这样的话，我觉得这都是一套麻瓜的思维方式。我们看一看人类的历史上，那些伟大的发明刚出来的时候，第一辆火车刚出来的时候，又来了。我们理清一个思路好吗？梁莹，我承认你有才华，有些想法我也挺喜欢，但你不得不承认的是，你是在求职。你再牛，你还是在求职。咱们甚至是个求职平台好吗？不是大师在演讲。再说下去我就真的要火了，我要赶紧出去。要求职就正儿八经求职，你想去哪家是吧，咱们就按照正常程序来，你有成我有意，对不对？最后就到企业去产生自己的价值，咱别再一直摆这个大师的样子好吗？但是我觉得嘉宾好像对我还有点期待。是你有期待，那我们就正常的进行一下。 OK 对不对？来，果然老师你有什么话要说？接着佟老师说的，那么既然你喜欢哲学，我们就从哲学的角度说，人是社会人，你是生活在社会当中的，不是真空当中的。你认为你很棒，你很赞，你很牛，那你需要得到社会的认可。你做 CEO 也是，什么叫 CEO？ 最牛的 CEO 是值得让别人跟随的人。那你怎么让在座的，哪怕你觉得哪个老板应该做你的下属，请问你怎么去说服他，让他认为值得追随你？这你是真的牛。如果你用传统的模式去找投资人，就如同一支摇滚乐队的主唱拿着他的小样去一家一家的跑流行音乐唱片公司一样。所以我相信，等到将来我做出来东西，我做成事儿的方式也不会是用传统的方式。梁莹从互联网思维和大时代的角度，他将来可能真的是一个大人才。但是呢，目前的这个时代，在接纳他的时候还需要一点勇气。另外，他是感性思维过强，所以他做不了CEO。但是，这样的人到创业公司去，他有很大的发挥空间。但一个成熟的公司已经不敢用了。那个，如果在座的谁有魄力，跟我换一换位置，我也会给他安排一个非常好的出路。现在我就因为我觉得大部分的这个老总的心理状态都不太健康。你刚才说的特别好，你就要将心比心啊！来，我请你坐在这里，感谢你。来，我请你。来，小伙子，可以吗？敢不敢坐？敢不敢坐？来，我敢坐。来，刘家勇，过去吧。家勇，你的出路是什么？对，你告诉我，那个老板，我的出路是什么？我从互联网大会跑出来之后，我就去学跳180去了。然后我的舞蹈老师开了一家小面馆，他提供一项服务叫做体验服务员。然后去那儿体验服务员的都是一些 CEO 和创业公司的老总。我干什么？然后那些 CEO 去当体验服务员，第一件事儿是什么？你知道吗？上交手机。直接说吧。上交手机。然后这些人，你看他们的反应啊，就是。
特别纠结，啊，就梁莹，你既不是刘德纲，也不是罗胖子，你现在直接告诉我们嘉勇，他应该去干什么安排？你讲了太多故事。我们不关心他当服务员以后的遭遇，我们只想知道你怎么解决 PVGO 的发展。他当完服务员，他们说的一句话是：我终于感到了大脑得到了一天充分的休息。也就是说，这些 CEO 他们虽然平时给自己放假，但是他放假的时候脑子也闲不下来，永远在想着创业和公司的那点事儿。他们实际上是处于一个精神我终于明白了的状态。我终于他明白，他求的 CEO 就是面馆的体验师。所以你去当面馆的体验一下服务员，也许你会发现你的身心都会变得更加健康。来，梁莹，别耽搁时间了，别耽搁时间了，回味吧，回味。对了。不要讲了，因为这个他当了这个嘉勇的 CEO 以后，嘉勇的工资怎么办？那些员工怎么办？改面馆了，你的业绩谁发工资？好了，一个有想法的臭小子跑到这儿玩了一趟。第二轮选择去火流。还有七盏灯。来听一下他们推荐的，哎，好像没什么推荐，都是 CEO 嘛，对吧？他还有一个第二意向，第二意向是产品，因为我要给你的职位不是 CEO， 是产品这个职位。地点？地点北京。来，杨盼。我们玉龙集团的话，也是给你的是我们亚唐项目部的项目经理，地点北京。好，来吴大伟。我是普尔因子，我们是做互联网护肤品的，所以我们给的职位是新媒体的负责人，在广州。好，杨石头。我想跟他对赌一下，那我拿一个月，你来接我的班，你去当服务员，没关系啊，我做什么都行。请退，请说出你的职位。CEO， 对，好，地点，北京，好，来。KPMG 有一个互联网公司叫易掌门，现在正在招 CEO， 我可以把你推荐给他们，你要经过严格的面试。另外第二个，在咖啡机本身这个系统里，我们有很多子品牌孵化项目，其实每一个项目负责人都是一个 CEO， 两个 CEO 供你选择。北京。来，刘洋。我们的这个机会是中华英才网这个社招产品部的产品经理，在北京。来，嘉勇。我相信你抱眼球的能力，所以我愿意给你我们新媒体部总监助理的岗位，我相信你会有过人之处的。我觉得你就差了一点点，就是没有开窍。哎，我太希望你过来帮我，让我开窍一下。赶快拿药给他吃吧。真的，来，我需要你的帮助啊。还有七盏灯，灭掉五盏，留下两盏，15秒钟。去吧，你都不拘泥于一格的，还干嘛等音乐停呢？谢谢。我差在哪里？希望我们以后能。对，我特别想采访一下，我差在哪里？我觉得你就差了一点点。对，告诉我，你让我顿悟一下吧。就是少了一点魄力吧。说的。说的好有道理啊。加油，你就是靠魄力活着的。我说你没有魄力。谢谢。希望能认识到。好。有请杨石头、尹峰谈钱不伤感情。今天又一次的炒作很成功啊！来，请写下你们的薪酬。我提议一下啊，待会儿你要是选中了谁，谁将在这个舞台上面对着镜头，对自己公司的所有员工说：“从明天，这个公司改组了。”啊，这个公司的拥有者依然是我，但管理者将变成他。啊，待会儿自己上来说啊。易掌门30000是吧？咖啡之翼15000是另外一个岗位，对吗？咖啡之翼这个是项目负责人。好的，来，有问题要问吗？没有问题。没有问题，见证奇迹的时刻就要到。15秒钟时间，请考虑。咖啡之翼、智立方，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智立方，来。这次我们有请智立方到台上来。来，新老交接仪式现在开始。是这样，智立方在北京区域的部分有4家公司，
啊，然后呢，它是个集群公司，然后在纽约和香港都有。然后呢，如果这个四个的板块中间，你要是觉得都不见得跟你对脾气的话，我不介意建第五个。那这样，你对你的那四家公司先员工做个交代吧，先做个交代啊，因为改名他就看不着你了，哎，看的是他，啊。那涂磊还有一件事呢，下一次录节目就不是石头来了，是他来了。对，不是，是陈浩，不是下一次，是下巧，是明天，对，马上，立即，哎，我怎么觉得？哎，我怎么觉得杨石头，你是突然想自己溜走呢？啊，没有，因为干不下去了，得找人顶着，是吧？他的想象力哈，哇，神仙姐，你好尖锐啊！智立方国际品牌管理顾问公司的同事啊，智立方程创意公司的同事，智魔方互动公司的同事，车立方的同事，对吧？还有香港智立方和美国智立方同事，我今天要说一下，我要试一个伙伴啊，我不知道我做的对不对哈，至少有一个月。好，我要想让他来试试能不能成为这个少帅，统领大家一同向前。下周一开始由他负责例会。嗯，好。另外，这个下一场这个下一个选手的招聘，你是你负责还是委托你的 CEO 负责？由他定，由他定。嗯，其实作为一个发明者来说，更多的应该隐藏在幕后，因为有些发明你是不可以让人知道这个东西是谁发明的。来了，少装。啊，今天整个最高调的就是你，你知道这个吗？我知道。行了，别装了，这时候别装谦虚，有这样的机会好好干好。来，对着你新同事的面说一下你的就职演说，快点。我宕机了，我得重启一下。好，来给大家掌声激励。我觉得很多人可能不知道我们现在到底处在一个什么样的时代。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样来做这个 CEO 的就职演说。我只知道，其实大家看一看现在的所有人做的这些东西，用一句话概括就是，他们什么都有，就是没有灵魂。而我跟他们的区别就在于此。谢谢。好吧，虽然这段话也是高屋建瓴、曲高和寡，我也没太听懂，但是呢，我依然高兴在这个舞台上有今天这一幕。你可能不会认为它是个儿戏，他也可能不会认为它是个儿戏，但场下可能很多人认为这是个儿戏。但这是不是儿戏，似乎于你们内心真的有没有把《非你莫属》这个节目当成一个儿戏，而是真正的在彼此信任对方，给对方一份发挥光和热的这样的一个岗位。可以实拍工作现场。很好，我们要求工作人员对他的整个工作状态进行一个实地的跟拍，好不好？行吧，你们俩拥抱一下吧。感觉还是其实挺平静的。我希望接下来能够用新的产品，不仅仅是证明自己，而是希望能够启发更多的人，找到一个运用手机和互联网的一个崭新的，就是开启一个崭新的一个世界吧。这个我一直认为呢，就是非你莫属这个舞台呢，因为它比较真实，就是说我们录的所有的人员，老板拿回去就和这个岗位是真实的匹配的。好在是我也参加了这个节目，我如果没有参加，从观众的角度，我觉得非你莫属这个舞台有点太轻率太随意了。但是我相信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可能运营产品啊这样的一个候选人，但是与 CEO 的差距太远。梁莹在整个场上都变得肆无忌惮，唯独在最后一刻杨石头给了他信任的时候，他产生了畏惧，他变得羞涩了，他变得不作声了。所以我说他装，他那一刻突然之间变得很羞涩，但有点怕，突然给了他权利，他反而怕。所以敢断定梁莹如果去了杨石头的公司，如果他做不下去，我觉得他应该是一个有自知之明的人，这个孩子这点聪明还是有的。所以我认为只要一个人对于权利对于自由还是有敬畏的话，不用太过于的担心。还是那句话，我们会去跟拍，我们去好好看一看这样的一个。我做个承诺哈，就是我不想是只做一个，虽然一个月是因为对组织体负责，但是呢，我一定会找寻一些方式能够去 double win 双赢的部分。也许这样的一个狂浪的少年，经过这样一次事件之后，懂得自己该做什么，也许是一件好事。来，我们掌声有请下一位。找工作上赶集吗？感谢赶集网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下载赶集客户端，让你更快找到好工作。
欢迎通过赶集网报名参加本节目，找工作上赶集网，让你更快找到好工作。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旅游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100元现金券，更有火车票、机票、酒店优惠券领不停。毕业之后做过淘宝客、服装倒卖，还有域名投资。因为我比较爱学习，对教育行业比较感兴趣，喜欢这个讲台上的这种感觉，有执行力，有想法，还有正能量。一定要去做一个感恩的人，会积累很多的人脉，可以帮助您去做成一些事情。肖剑锋，男，30岁，河北人，北京涉外经济专修学院市场营销专业。尊敬的各位老板、涂磊老师、 HR 专家团、现场的观众朋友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叫肖剑锋，河北保定人，今年30岁，毕业于北京涉外经济专修学院市场营销专业本科。08年毕业之后尝试了一些创业，包括域名投资、淘宝客，还有那个服装倒卖。由于不甘平庸，想要实现自己的职场大作为，2013年的时候来到了北京，正好赶上了互联网金融这个风口，从加入了一家互联网金融公司，做到了总裁助理。今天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想要寻求一份董事长助理的工作，尤其是对优胜教育陈浩陈总比较感兴趣。谢谢大家。傅雷老师你好。你是只想去他那儿是吧？第一意向。你是对他人感兴趣还是企业感兴趣？有总结了4点吧。第一点就是我关注到那个陈浩陈总之前也在互联网金融一些平台做了一些个人的投资啊，然后我由于这2年的工作经验可以做一个对他资金的安全做一个规划。第二点就是我知道那个陈浩陈总对天使投资一些项目会进行一些投资，然后我身边的人脉，然后有一些项目，我可以帮助陈浩陈总，然后做一些尽职调查，还有后期的项目追踪。还有第三点就是，我了解到陈浩陈总不太愿意接受风投，这说明一点，那个优胜教育的那个现金流是非常好的，比较有钱，跟着土豪老板可能会有前途，是吧？对。然后第四点呢，就是我有一个教育的梦，然后我之前也一直想创业嘛，然后。我想就是如果今天应聘成功的话，3到5年之后，做一些教育方面的创业。你想做他的助理是？我得帮帮你了。啊，第一，我对互联网金融我是股权投资，这真不用把关，而且已经退出了。对，还有就是你说我们比较有钱，是因为我们之前卖过2个项目，2个公司确实有点，所以你都没说到点上，所以我们暂时对这样的岗位的需求没有，所以你最好今天面向12位老板。好吧，来求职，你改一下意向。那好的，第一项嘛，第一项如果对我不感兴趣的话，其他的企业我也考虑。我感兴趣，但是得换个工作种类。这是一道很好的考题啊，总裁其实已经暗示你了很多问题，你有没有听出来他的意思？那看来我做的就是说明我做的功课还不够充足，以后我要做这方面的功课，要真正的深入进去，看看这个企业需要到底是需要什么样的人。然后来做这样的功课，这个不是我心目中的董事长助理的水平。那你满意的回答应该是怎样？有2种可能，针锋相对的依据每一条你采纳的信息，为什么你得出这判断来反驳，说董事长我的观点是这样的。第二种，迅速调整战略，说除了陈浩之外我还有什么什么的选择，我要怎么怎么样，你是瞬间就会说谦虚谦卑的一个状态，这是属于典型的在我心目中啊，不属于能辅助决策的人了。陈浩，就公平的讲啊，我跟你一起做节目的时候，我听到的也是这些信息，因为我也没去了解你真实的情况。我个人觉得，作为一个选手，带着这样的了解上来，1、2、3、4、5，我觉得还是算可以的。但是神仙姐姐，不管他要的职位是什么，但他做的这个基础工作比普通选手还是要多的。他要的是30K 的月薪，董事长助理这样一个岗位。那如果我的助理，他的背调
他直接做我辅助决策的能力的时候，我一定会要的非常清楚，否则我的决策就出现错误。这是对的，如果你对他这个职位提出更高的要求，这是对的。对，因为他已经明确，他已经明确表示他求职的是董事长助理，是可以加分的，而且薪资也清清晰晰。来吧，我们先了解一下吧，我们先不下定论，我们先了解一下。好的。你在三家公司做过总裁助理相关工作？两家公司。两家公司。第一家公司算到总务助理，算是行政总监的一个助理。嗯。那是一个韩国公司。嗯。后来是2013年来到北京之后，才是真正接触到那个互联网金融之后做到总裁助理。我在这公司做了很多的事儿，我的工作职责刚开始的时候是做那个他的一个行政助理，然后包括收集各大区的总监的工作汇报，然后做一些跟各个部职能部门的一些沟通。后来那个由于公司缺少人力资源负责人这个岗位，然后我就毛遂自荐，我因为之前自学了一些HR 的一些东西，然后就毛遂自荐负责这个整个这个集团的人力资源。怎么毛遂自荐的？因为我是本身是他的助理，我直接跟他沟通的。当时那个副总裁还有财务总监、人力资源总监都没有，然后把这些人招到了一个月之内。然后你去招的？对，我是负责招这个总的筹划人，然后因为底下还有招聘主管呢，他们负责一些基本的工作，然后我负责初试，总裁负责面试、复试。哎，我觉得这是一个特别好的这个事件啊！你能不能讲一下你是如何组织、开展、策划这场招聘的？首先我是对于内部的员工的一个奖励，然后谁招到一个这样的人，总监级别的奖励2000，副总裁级别的奖励5000。你讲的是招聘激励，对吧？对，招聘激励。还有什么模块？第二一个就是，目标规划，然后每个人要给我每天提供50份简历。每个人负责不同的模块。你这都说的很下面的事儿去了。你先说一下你的框架，你做这件事情的框架。框架，我当时接到这个事儿，我就直接就去做了，没有做太多的框架。我跟你讲，你这个非常致命的问题啊，因为你跟前一个说我的问题是一样的，真的。你刚才前一个说我的问题涉及到帮我做风险管理，但是你处处是风险。这个问题你涉及帮一个企业招他最核心的管理人才，但是你连基本的岗位需求员都不做。对吧？你就直接就吩咐底下人干活去了。请问您这样的招聘的精准度能高吗？您哪怕上个网做做基本功课呢？你们公司有多少人？公司10000人左右。10000人左右？对，10000人左右，还算是一个比较大的公司。我刚才上网查了一下这家公司挺大问题的，在网上很容易查到。你为什么一定要在总裁或者董事长助理来去寻求岗位？那个，因为3年之后我是要创业的，要做教育行业，但是我现在没有合适的。难道做了助理就能创业吗？还是说你原来的这个市场营销专业或者是互联网金融专业是你的这个深度专业之根？你觉得做助理就能创业吗？助理创业的几率会更大一些吧。我跟你说这岗位哈，如果是董事长助理或总裁助理的话，这个助理的人他的智商跟情商要必须同时高，智商是代表他的底线，情商代表他的高度，而且这个人还得是游说专家、协同这个亲善大使和协同使者，他要以多元的角度，上下左右和八面玲珑。简单的例子就是你的服装，对吧？虽然我不是外贸协会的人，但是你要知道，没有人会愿意有义务从你自己都不在意的邋遢外表来发现你优质的内在。你这样子像董事长助理？我像。对，现在高度怀疑你是不是更看重老板背后的资源，或者是整合这些资源，而不是说真正重视董事长助理或者总裁助理的这职位。有这么点儿，有这么点儿。你今天要求的月薪是30000。对。有地域的限制吗？就是北京。其他地方不考虑。对。很干脆啊，他是有目的而来。第一轮选择去火力。哎，绝代双骄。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自我总结，我的优势有以下几个方面：一是统筹规划的能力，第二一个全局观，第三极强的执行力，第四一个就是有比较好的思维能力，第五就是知识面比较广，像市场营销、HR 体系这些都是比较了解的。然后我的价值，
我觉得有以下几个方面吧。好，第一个就是可辅助个人做一个财富投资，因为我专业的知识可以帮助你选择一些比较安全的平台。第二一个就是可辅助资本运作，就是天使投资。第三一个可辅助管理体系化的建设，因为我之前在韩国公司的时候学习了那个 ISO 9001这些标准化的体系建设。第四一个就是可辅助决策，然后就是脑子比较灵活，可以做出谋划策。下一页，谢谢。然后这是我做过我自认为比较成功的三件事。第一个贴吧，就是我在以前的时候做过一个贴吧吧主，然后从1000人发展到了50000多人。是什么样的贴吧？什么类型的？就是一个漫画型的贴吧。一开始的时候1000多人，然后我做吧主的时候做了一些改变。我不想把这个贴吧做成一个个人的一个粉丝的贴吧，就是大家百花齐放，每个人都发挥自己的本事，施展自己的才华。只要有好的东西，好的原创的东西，我可以以吧主的身份给他去申请百度贴吧的首页，然后给他一个就算是一个激励的一个东西吧。第二个就是反馈率100%，这个事儿是我当时刚做总裁助理的时候做了一个小事儿，就是当时因为各大区总监对总部的一些指令啊，一些管理都已经将在外有所不受了，看我能不能把大家伙所有的意见都能收上来。因为别的人跟我说你是不可能收上来的，我一些老人去收一些东西，100%。你很享受你讲述的过程，可曾看过这两个女人的脸色？你现在唯一的机会落在他们两人的手里，是要让他们说爽了，让他们嗨了，你才有可能获得这份工作。刚才他已经满脸的眉头，所以你要尝试的在后面的解读当中，针对于他们俩，针对于你要求职的董事长助理，有的放矢。好的，不要感觉自己说的很舒服，知道吗？好的，来，赶快先抓紧时间。第三个，实施招聘大赛，满编率95%以上。当时公司新筹建了100家分公司，我组织了一个招聘大赛，做了一个激励的一个政策，然后当时那个3个月的时间，公司招到了3000多人，就因为这个招聘大赛。刚才你说的那个满编率啊，我替两位美女问你个问题：满编率，因为你一直负责招聘嘛，人力资源，对，满编率是什么概念？就是说每个公司有自己公司的编制。好，比如说销售团队是普通的团队是1:3。抱歉，我打断一下，你们是2级核算吗？不是2级核算，总部没有独立核算。下面就是所有吧，你这么10几个区域没有独立核算是吗？对，我们当时。那你这些编制是要给到他们区域的吗？对，是要给到区域的。对，那好了，你评价你的工作好与坏，在一个招聘动作和行为的结果后，你说你满编率95%，你是认为很好？我觉得不错，因为当时公司是需要大量的招人的。是这样的啊，因为编制饱和度或者满编率是根据你的整个的公司的业绩的这个同步来进行的，就是说也就不是100%意味着编制饱和度越高就越好。建锋，我建议你考虑项目策划或者项目执行。我刚才通过你讲 PPT 看你对一个具体项目是如何完成的，你眼睛在冒光，所以我比较强烈建议你，而且你学的是市场营销，其实你可能忘记了你的根本，这个才是会让你闪光的地方，可能是你的优势和潜能。项目策划项目执行。刚才给你的建议转做项目经理，你这种调整你接受吗？不接受。为什么？我觉得我还是想做董事长助理。我们俩留下来就很明显，我们是求贤若渴嘛。哦，对，我相信他也肯定是很需要高端人才。我们现在正是面向全社会，包括猎头公司在招。你是要招董事会秘书？你有助理吗？我要招董事会秘书。啊，是可以定期合法及时披露公司信息的那一个。你有这个岗位吗？我如果是人事行政的助理，我已经有了。但是我其实留灯是因为我觉得你在人力跟行政这还是有一定的经验沉淀的，所以我有其他的岗位。所以还再问你一遍，其他的岗位考不考虑？是不是非董事长助理不可？就是董事长助理。你好拗啊。涂磊已经给你2次机会了，你可以适当的调整一下。我跟你讲，如果真的是一个专业的董事会秘书，你这工资根本不是个事儿。但是我刚刚看你所有的 PPT 的时候，我觉得可能你离这个专业岗位是有点远，这个是需要持证上岗的。好，最后一次再问一下你，做不做调整？不做调整。
第二轮选择去火林。谢谢大家，谢谢你，再见。只想用一句话来表示我现在的想法，就是三年之后我会回到这个台上，然后作为一个老板坐到老板席上来招人。本栏目由港荣蒸蛋糕独家冠名播出，港荣蒸蛋糕非你莫属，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旅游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100元现金券，更有火车票、机票、酒店优惠券领不停。天津卫视官方授权用天天圈，非你莫属圈子专属体验全新升级，为您解决职场大问题。节目信息请关注新浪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网易娱乐、凤凰娱乐。欢迎登录优酷、土豆、腾讯视频、搜狐视频、乐视网、PPTV 巨力收看节目完整视频。做了12年的导游，抗压能力比较强，沟通能力比较强。因为除了跟人聊天之外，到现在为止什么都做不来。我想从零开始去试一试，试一试自己。我会在短短的几年当中，会去攀得一个这个行业当中的一个高峰吧。杨洋，男，32岁，北京人，北京科技贸易学院工商管理专业。各位老师好，12位 boss 好，还有现在在现场的各位观众朋友以及电视机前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叫杨洋，今年32岁，来自北京。从毕业以来，我做过的唯一的一份工作就是导游。在2008年北京开奥运会的时候，我被北京市旅游局选派作为了旅游奥运志愿者。那在2015年国家旅游局组织的寻找最美导游活动当中，被选拔为国家级的最美导游。那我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我想寻求一份销售类、运营类的一个工作。谢谢大家，谢谢。刘老师，不好意思，这么晚了，耽误您12位老板，还有这么多在场的这个观众。没事，为我来找工作。算了算了，没事没事。是是。刚才都招了一 CEO 了。啊，是吧？毕业以后一直从事导游工作。是的。获过最美导游的称号。是的。这是一个多少人选拔当中的，或者是谁颁发的这样一个称号？是这样，因为导游这个行业，旅游业吧，到现在为止，可能让大多人心里面觉得比较是黑暗的一个行业。所以呢，今年的我们的这个光明日报社，还有国家旅游总局，为了能够让导游的在客人心目当中又重回那种形象，所以呢搞了一次叫做寻找最美导游的活动。全中国呢有100万导游，北京呢有5万个。那我们在全中国的100万导游当中呢，选择了100名，北京当中呢是5名，算是万里挑一了吧。为什么要转行啊？导游在我上学的时候，我觉得是一个特别有朝气、特别阳光的一份工作，但是真正的做上这份工作以后，我发现并不是我想的那个样子。每天工作大概早上起来，4、5、6点钟就要出发，晚上8、9点钟才要回去。每天周而复始这样去做，可能做到现在了吧，我才发现可能我的前途一片的黑暗，因为没有一个良好的晋升通道，所以呢，我想换一个方式来证明一下自己。那么有关于销售，你想去哪家企业服务啊？销售的话呢，我是这样，今天各位老板都在这儿，我可能意向比较大的呢，就是梅总这边，因为梅总这边呢开了一个、就是、旅游旅游分支的一个集团嘛。还有吗？那可能就是像陈总那边，因为陈总那边呢会就是不管是卖课程还是卖一种理念，那我觉得都是人对人打交道的教育。因为我可能最擅长的就是与人打交道吧。来，你的最低薪金要求多少？底薪呢想在6000啊，6000。有地域的限制吗？地域限制最好是在北京，因为32岁了嘛，有家了有孩子。别的地方完全不考虑？如果可能薪金足够的优越的话。好，来第一轮选择去火林。还有发展灯，谢谢。天生我有才，天生我有才是有 PPT 是吧？是有一个 PPT， 来解释一下。我的除了做导游之外呢，没有任何的工作经验，所以呢，我的工作能力，第一个，我善于聆听客户的反馈与需求。
执行能力，因为在我们的旅游团当中，十二年的这个团队当中，可能没有出现过任何大的差错，所以说明我在带任何一个人群的时候，都会有很好的一个执行力。这些呢，就是我得的一些奖状吧。这边是最美导游，这边呢是北京广播电台1039做的一期节目，这边呢是导游的一个星光大道啊，谢谢，下一页。啊，这边呢就是我曾经带过的团队，我带过各种各样的团队，比如说像劳模的进京参访团，像中国的各大知名的旅行社，我也都带过。这是一些他们的一个导游旗。因为杨洋，你是对我们这个迎客旅游集团比较感兴趣。是的，梅总。你知道我们这个单位，我们是做海内海外的全球旅游的，是的，对吧？互联网运营。那么其中呢，就是你到我们这个单位以后，你大概3年或者5年以后，你希望自己从事什么样的层级的工作？3年之内啊，我想帮您那边做到呢。首先，第一，会在旅游行业当中初见规模。第二，客流量，如果客流量的话呢，我会让您在出境游，基本上今年我看了看，大概今年一年国内的出境游的这个人数大概到了41亿。那我希望呢，我到了您的公司当中，至少我帮您分到2000到3000万。可以许下这样的承诺，什么？是可以的。还有吗？其实我真的蛮喜欢这个工作的，蛮喜欢旅游这个行业的，但是我喜欢他，但是他回报给我的，因为传统的行业。我来问你，到底有多喜欢呢？你做过12年的导游，是的。你现在保持紧密联系的客户积累大概有多少？大概有100多人吧。才100多人？你带过多少？已经带过多少人了？是的，已经带过多少人了？我大概一年一个团，大概平均30个人的话，我带40个团的话，大概1000多人，一年1000多人。然后你10年才积累100人，就是说你在过去有12年的导游经历中，其实你会结交一些形形色色的很多朋友，而这里边就酝酿着很多商机。其实这里边我就会判断，其实你两个能力是不够的。第一，拓展能力是不够的，就是如果是真正好的销售，一定是跟你的客户成为朋友的。第二个。发现商机的能力不够，就是你应该在这身边很多机会的。是的，通常在一个行业积累很长时间经验的人，如果没能成功在这个行业杀出来，我们也会判断在另外一个行业也很难杀出来，所以他即使到另外一个行业做销售，我是蛮担心的。既然你今天是你说你要放弃12年，你要重新来过，你能不能给我们一点生气？虽然你长得比较老虽然你32岁看着比我还老，是是是，但是你能不能像你的笑容那样灿烂的有一定的生机，让大家感觉到你真的可以重新开始，这一点很重要。杨洋，我给你个建议啊，就是32岁的男人啊，就是你的职业生涯当中可能会有很多次这种跳槽的可能，而且我看了你有这种独立跨行开店并取得成功的这个经历啊，但是我觉得呢，就是说每一个人的在职业生涯当中，最好能够去从事在自己的专业背景下熟悉的行业。就是我是不建议你跳出这个行业去做的，比如说销售类的啊，我估计你不一定会非常的懂得客户的需求啊。哎，你觉得他适不适合做客服啊？他做客服能不能做？就做旅游就好了。但是旅游中间有吃住行游购娱6个盈利点的。对，没错。刚才杜磊说你是不是干客服啊？我估计你不甘心，是因为你觉得没有，生意上的增量嘛，没有收入上的增量嘛。但这6个点都是可以，你不妨尝试着有一些小的深度游啊，这些部分来开发成产品。石头，试试。我想问一下，就是您刚才给我承诺说你能做到帮助我们实现2000万人的这个客户的导流，对吧？你是怎么来做这件事情？不是简单的一个口号，是这样子的。谈一下你的想法。是为我一个朋友的旅行社，然后做过这样的一个策划。首先第一个，就是我接触最多就是途牛，途牛有一个很大的品牌，它有自己的一个广告的一个这个广告的体系，还有它一个一定的客户人群。因为途牛自己是不做任何旅行社的，它不做终端接待的，那你就可以把你的产品介绍给途牛，让途牛帮你去做广告费。这是一条。这是第一条。那第二条的话呢，我去帮他去设计线路。对。第三个，我们送的东西，其实可能在座的各位旅游的时候都会送那旅游帽。我跟他送那旅游帽，因为我在带团的过程当中。送什么？把这些水果。水果，对，水果，水果送到客人的房间。第四点。第四点的话呢，当时就是一个贴心的服务。其实挣钱不是第一个目的，笑着把人家钱挣走，那才是最好的。好。第二轮选择去客流。还有3盏灯，来听一下他们推荐的职位，从杨盼开始。
给你的职位是我们玉龙集团旗下的中国家居电商第一平台雅堂的北京区域的大区销售主管。谢谢。他卖家具可能还真行。我相信你可以。地点北京。哎，尹峰，谢谢杨总。咖啡之翼给你的岗位是项目经理，咖啡之翼欢迎你。好，谢谢尹总。没项。给你提供的职位呢，是我们盈科旅游集团，我们商务拓展部的这个经理助理，现在的地点是在北京。灭一盏，留两盏。啊，好吧。好的。果然，煤老板给低了、经理助理给低了，可以再给高一些的职位吗？他是冲着你来的，要抓住这个机会。经理助理是这样，不然我带走了。现在是这样，我觉得经理助理呢，因为他现在是刚刚转岗，我觉得呢，他只要是自己展现出能力，我希望你快速转岗。不去了，去卖家具。成为我们的小 CEO， 我们欢迎你。来，灭掉一盏，留下两盏，去吧。谢谢尹总，非常喜欢您，谢谢。有请杨盼、梅向荣谈钱不伤感情。来，请揭晓。一万家，八千家。但是如果的话，您月薪是十万哦。你要抢就给点诚意嘛。好，你抢不过人家梅向荣。等一下。杨总就是豪气。一万二。谢谢杨总。我想说一下。你飙车啊。对对对对。实际上杨盼的这就是诚意。杨盼也是我的好朋友哈。是的。但是我可以讲一下，就是实际上这个一万家，我到今天为止，在盈科旅游集团在这所有招的管理岗起薪都是一万。我相信你对旅游行业的热爱。十二年的累积啊，十二年的累积，刚才很多人都为之可惜啊。是的。十二年，考虑一下吧，一万二，一万，转行不转行，好吗？好的。十五秒钟。玉龙集团、盈科产业集团，或者是谢谢再见，请问你的选择是？我选择盈科。祝贺你，也恭喜你啊！谢谢梅总，谢谢杨总，谢谢您赏识我，谢谢您。真的特别想去您那边，但是离开这个行业可能有点舍不得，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刚才那个我们杨洋的回答，实际上有的时候就反映了性格的另一面，他当着我的面。跟杨盼说，我特别想去你那儿。不是，没有，我没。但是我实在离不开旅游行业，所以这个里面实际上就是为什么我没给你经理。花没看够啊。我为什么没给他经理的职位？嗯，实际上经理的做经理职位的人是要毅然决然的，够果断，而且是目标导向的，好，没有任何犹豫的。谢谢，谢谢，好的，谢谢。好，谢谢您。因为确实离开一个从事了十二年的行业嘛。真正上了台上，真正要抛弃他的时候，有点舍不得，还是想利用自己的这十二年积累的经验，然后去创造辉煌，可能会更容易一些。非你莫属由港荣真蛋糕独家冠名播出，港荣真蛋糕非你莫属，港荣真蛋糕好吃不上火。非你莫属由一瓶百搭果本精华油特约播出，非你莫属节目由微软 Surface Pro 4特别赞助播出，感谢。核桃乳领导品牌六个核桃大力支持，经常用脑多喝六个核桃。下期节目不见不散。